以一东二东三江立字说明康熙字典之音切。版主午夜壮斋发表回复。二篇文章第一页共一页。以一东二东三江立字说明康熙字典之音切。文章由善哉2012年9月2日10:06 AM。 以一东二东三江立字说明康熙字典之音切。何谓内转外转？新增运进一解大全卷一。第五，内转外转差别门。此书逐运首或为内转或为外转，凡有四种差别。一，一因运指掌内转者，取唇舌牙喉四音更无第二等字，为齿音方具足。外转者五音四等却具足云云。二，因运日月灯暗内外之分，以第二等字论之，内转者二等别母无字为照，二有字以字少居于照之内，是曰内转也。外转者二等各母具有字以字多出于照之外，是曰外转也。三，或云以开发收臂如次配平上去入之时细论之，则于一平四位亦具足之，于三则生意耳，如是配属地。二等字多属发之时谓之外转。第三等字少数收之时谓之内转矣。四，或云内转所属字调和似呼吸云云。以上四义第三远是欠详察之。何谓张口呼？何口呼？第六，开合二位的心门。此书每转或未开或未合或又未开合，如是定位未欲使其转所属字开合能有所分辨也。一因运日月灯开转所属字，张口呼之其声单而朗，故谓之开也。合转所属字合口呼之其声马并而浑，故谓之合。拢总 LON 五年七月 TSON 二。拢 LON 五句中五变七声调，唐韵卢卢五红红五切吉韵卢东切音龙龙五。说文兼有也。正字通汉书拢或误，目前一般人拢总俗写拢总。此篇论文所用之拼音请参考教育部台湾台语闽南语罗马字拼音方案。http://www.edu.tw/files/content/m00016609.pdf。 星号反切简便口诀，上字取韵首加变清阴浊阳，下字取韵角加变平以五上二六去三七入四八四声，上字次浊下字赏声变第二声调，上字次浊 x 为 u 斜线遇 u 斜线来 l 日 j 松习 sec 四公 km 一切松 sim 一移，下字以取韵角与二变四声平上去入。一年一月二取韵角，下字公 km 一平声取韵角为 im。 一年二月变以四声平上去入，下字公 km 一平声可切出一清音或者五浊阳声调。二，再由上字音
以取运首，与二变清阴浊阳。二年一月，以取运首，等于席 ，sec 四，等于大于运首 s。二年二月变清阴浊阳，上字席 sec 四，入声第四声调属清阴运。三，故松切出运首 s 加运角平声 im 之清阴阴等于大于 sin 一平清阴。台语汉文声调与诗词平仄对照。井号声调名称说明。井号一清阴平声调如北京话的第一声，如清 thin 一阴 im 一金 king 一。井号二清阴上声调类似北京话的第三声，如总 ts on 二九 kiu 二。井号三清阴去声调类似北京话的第四声，比井号七清阴去声调重音，如笑 ho 三。井号四清阴入低而短促，入声韵比井号八音短促且声调低，如 ex 色 sex。 井号五浊阳平声调如北京话的第二声，如阳 im 五晴 king 五。井号六浊阳上声调类似井号七而被误归于井号七中，如句 q 六就 q 六上 sin 六在 tsai 六。井号七浊阳去声调类似北京话第四声，但声音较高调且比井号三清音去声调清音，如笑 ho 七。井号八浊阳入低而短促，入声韵比井号四音长些些且声调高于井号四，如 e 八西 sec 八。http 冒号双斜线 tw 连字号 buda.com 斜线 forum 二龙卢卢五红红五切龙龙五一下字以取韵脚与二变四声平上去入。一年一月，二取韵脚下字红红五平声取韵脚位 on。 一年二月变一四声平上去入下字红红五平声，可切出一清阴或者五浊阳声调。二再由上字阴以取韵首，与二变清阴浊阳。二年一月，以取韵首，等于卢卢五，等于大于韵首 l。二年二月变清阴浊阳，上字卢卢五平声第五声调属浊阳韵。三，故龙切出韵首 l 加韵角平声 on 之浊阳音等于大于 long 五平浊音，音切力上平一东 on 一清音 on 五浊阳 im 一清音 im 五浊阳。一东韵属韵境内转第一和一东韵字龙总是合口呼松 sin 一唐韵席 sec 四宫Qim 一切吉运丝绒切阴松 Sim 一玉篇蔡明南史周瑜传秋末晚松皮雅
松性隆冬不凋，四时常见，有松之操，故其字会意。吉运或作红，红换公，松龙 L O 五，唐韵卢 L 五，红红五切吉运运会卢 L 五，东通一切正运卢 L 五，荣 I O N G 五切阴龙龙五。说文见也，唐韵养寿所龙 L O 五，广运卢 L 五，红轰五切吉运运会卢卢五东通一切阴龙龙五。说文朦胧也。又类篇同龙月初出，祥同自助同 T 翁五吉运图图五东通一切阴同通五。月初出也，潘月秋星复月同龙以寒光兮，注同龙欲明也。穷 KHIME 吉运运会秋 KHUE 宫 KIME 切正运秋 KHUE 中 TIME 切阴凶 KHIME高也，大也。诗大雅米有履历，以念穹苍。尔雅是天，穹苍苍天也。注天行穹隆，其色苍苍，故名。又说文穹也。诗冰封穹至勋，传穹也。又无地志穹隆山名，又阴空。周礼东关考公记，运人为高陶穹者三之一。正注穹独为空，为古木复穹隆者居古三之一也。春秋尾少号异于穹桑，履览一隐身于穹桑，自或作空。同 T O 五吉运运会图 To 五东通一切阴同通五。玉篇木珠子也，是名童子。童仲也，夫木香果仲也。林书经古之经为童子，著圣之经也，又通作童。史记项羽本纪舜穆盖仲童子，项羽亦仲童子。前汉书作童，神仙传李根两穆童子皆方。仙经云八百岁人童子方也，又无心执事之貌。庄子之北游女童焉如新生之毒，又吉运丑降切戳去身。庄子之北游郭注同兔降反，李注未有之貌。正运又阴冲，冲 THONE 唐运正运仓冲一红轰五切吉运粗初一从桑五切阴冲 THONE。 说文马青白杂毛也。六书故马葱心青色，一名忍铁。后汉还典传常胜葱马，京师为之语曰：行行且止，必葱马欲食。同 T O 五唐运正运图 To 五红轰五切吉运运会图 To 五东通一切阴同通五。水名说文水出广汉子同北界，有水名。
水经注同水，出江夏郡之区临县西北同山，有水名潘岳。昔真父素皇相以祭同注同水，在华阴县界，有海名王子年。时一祭北极之外，有同海之水，又同同高茂。宋玉高唐父莫同同而高丽，又广运吉运运会，他东切阴通一同，又广运齿容切吉运昌容切阴冲一同，亦曰水坏道。又同容车长也见周礼金车柱，又吉运类偏朱容切阴中师帽容 GM5 吉运而 G5 容 IM5 切正运而 G5 中 TIM1 切阴容 GM5 玉偏系不也宗 TSON1 运会祖次二从桑五切阴宗金桑一马关后汉于福至金宗蔡邕独断金宗者马关也。高广各四寸，如玉华行在马宗前，又通左晋书于福至金而方系金，以铁为之，以金为文毛，大三寸，中央两头高如山形，贯中以敌尾而结着之。后汉马戎船扬金而托玉箱，上平二东通一翁一清阴翁五浊阳 IM 一清阴 IM 五浊阳。二东运属运境内转第二河，二东运自陇总是河口乎冲 TSIM1 斜线 SIM1 唐运吉运运会正运书孙一斜线 TSU1 荣 IM5 切阴冲 SIM1 说文导述也。皇帝陈雍复作冲诗大雅，但我似如何，或冲或鱼。庄子逍遥游，是百里田宿冲凉。百里奚七眼一歌，冲黄鹂一伏鸡。冲 TSHIM1 唐韵齿 TSH4 荣 IM5 切吉韵韵会昌TSHOO 易容 IM5 切说文通道也。前汉历时其船夫陈留天下之冲四通五达之交也。又博雅动也，又广运当也象也突也又车也。诗大雅以耳勾圆与耳林冲以伐重庸。书兵书有作林车冲车之法，又蒙冲船名。吴志贺其船其性奢起蒙冲斗剑之属望之若山，又折冲。淮南子说山训国有贤君折冲万里，又官名。纲目唐更豪统军别将为折冲都尉，即览折冲者所以折兵冲也。又天冲新民晋书天文志遂兴之经留为天冲，又中冲迈也。素问兴出于中冲，中冲手中指之端也。又博雅冲冲行也。
又吉运蠢勇切英种内篇冲冲相入帽荣 IM5 唐运吉运于 U5 风轰一切英荣 IM5 说文芙蓉也屈原离骚及芙蓉以为常著芙蓉莲华也又运会木芙蓉一名聚霜花一名木莲又运补于方切英王徐干七玉玄明珠于长涛竹萧叶而为阳原并拟于原物艳色过乎芙蓉雍 IM5 唐运广运于 U5 风轰一切吉运内篇运会于 U5 风轰一切音容 IM5 说文雍用也书遥点筹资若石登雍船将登用之庄子其物论为事不用而欲诸庸庸也者用也用也者通也又尔雅世古常也亦干卦庸言之性庸行之景书高陶摩自我五里有庸哉传用我五等之理皆知使有常又欲篇公也书顺典有能分庸西地之宰使宅百魁传庸公也晋语无公庸者不敢居高位著国公曰公民公曰庸周礼天官大宰以八统召王御万民五曰保庸又尔雅是古劳也书谓劳苦又是训庸庸劳也书有功庸者皆劳也诗王风我生之初尚无庸兼庸劳也又广运何也礼中庸书以其计中和之为用也又吉运于也史记周伯传才能不过凡庸又其也左传庄十四年庸非二乎前汉文帝祭祀魏陀书虽亡之国庸独立乎又租庸复法唐书时获至用民之力岁二十日闰加二日不义者日为卷三尺谓之庸又水庸礼交特深既防与水庸是也注水庸沟也书防者所以触水亦以张水庸者所以受水亦以泄水又与庸通前汉地理志谦被庸之名于欧义故被庸为三国之师相与同风临岸毛诗作庸又与庸通诗大雅因是谢人以作而庸著庸臣也礼王志赋于诸侯曰附庸著附庸小臣也又与庸通前汉栾不传穷困卖庸于齐著诗古曰为庸作受故也司马相如传与庸宝杂作著诗古曰庸即为令作者保卫庸之可信任者也又与庸通诗商颂庸古有义传大中曰庸又谐于方切阴阳欧陵
砗磲宛富，廉而不贵，婉而成章。德兼甚者，行应中庸。庸 ，ime， 古文庸，唐韵、吉韵、韵会、正韵、余 ，u 一容 ，im 五切应庸 ，im 一玉篇何也？书尧典，黎明于辨识庸。幼尔雅，是天太岁在物曰者庸。又水明，水经四方有水曰庸。又县名，前汉地理志，于阳郡庸奴县。又前汉中山靖王传，庸门子一为营。注张燕曰：其之贤者居庸门，因以为好。苏林曰：六国十人，明州。又广运信也，既重续庸究。见左传桓十五年。又吉运通作庸，班固两都赋乃留辟庸。临安李王制作辟庸。又吉运委永切应庸，周礼秋官司寇庸士。注为堤防止水者也。是闻庸与永反。又吉运又也。杨雄甘泉赋庸神修。注晋卓曰：庸又也。师古曰：庸惧也。庸独曰：庸。又广运吉运运会正运于用切应庸。广运九州名，庸庸也。东晓西汉南邑北居庸，四山之所庸邑也。书与共黑水西河为庸州。是闻庸于用切，临岸而雅士的作庸。又运会国名，左传西二十四年告庸曹腾。注庸国在河内山阳县。是闻庸于用反。又广运信也，运会文王子庸伯之后。荣 GM 五唐运吉运而 G 五荣 IM 五切运会如 LU 五荣 IM 五切应荣 GM 五。说文草荣荣茂。张衡南都赋阿那稳荣。谢灵运诗新蒲韩子荣。又史记晋世家胡求蒙荣。注蒙荣以言乱茂。左传作蒙荣。又牧名管子的原篇其起其荣。又鹿茸药名。本草四月五月解角拾取，阴干始时燥。又飞燕外传次子荣云气胀。杜牧诗醉托子荣求。又五荣地名。鹿归蒙诗五荣春草至梅郊。自注五荣吴王列所。又吉运汝永切应荣。草深茂。前汉司马相如传从以龙荣。诗古注巨茂。又前汉司马迁传蒲幼荣以蚕室众为天下官校。诗古注荣推也。又踏荣不孝也。言铁论贤之之事踏荣之所恶也。最后由善哉。于2013年7月15日10:35 PM 编辑
总共编辑了一次。Love nature, respect life. 等于等于等于热爱自然尊重生命等于等于等于。善哉。会员。文章506。注册时间2003年7月3日12点06分 AM。来自 Formosa。回顶端。Re, 以义东二东三江立字说明康熙字典之音切。文章由善哉。2012年9月2日10点10分 AM。上平三江翁一林清阴开口呼翁五林浊阳开口呼翁一清阴合口呼翁一浊阳合口呼。新增运境一解大全卷四外转第三开合开唇牙二音频去入舌音上入齿音上去喉音频入半舌半齿上去其余皆合开零合翁一零斜线翁五零开口呼皆用大写翁翁一斜线翁五合口呼皆用小写翁纯音清平声零 P 翁一零帮纯音浊平声零 PH 翁五零旁 B 翁五零忙舌音清平声 T 翁一装th on 一冲舌音浊平声 t on 五撞牙音清平声零 k on 一零将 kh on 一零枪齿音清平声 tsh on 一窗 ts on 一装 s on 一双喉音浊平声零H on 五零刚降江 K on 一零唐韵吉韵韵会古 Q 二双松一切音杠 K on 一零开口呼水明风俗通山则偏江者共也出真物可共现也市民江共也小江流入其中所公共也说文水出属间是角外名山入海书与共名山岛江家语夫江始于名山其源可以滥觞及其至江津也不访舟不避风雨不可以涉又信本博弈之后绝封于江后以国为氏又兴明史记天官书天皇旁江兴江兴动人涉水又帝江神鸟出天山石歌舞见山海经又运补夜谷孤二红轰五切阴公 KON 一义东河口呼楚辞九章江运周而下伏羲上洞庭而下江 KON 一义东河口呼去中古之所居西今逍遥而来东 KON 一义东河口呼今滇与呼江为公 KON 一义东河口呼又名江鱼为公 KON 一义东河口呼鱼刚 HON 五零广运下 HA 七江空一切集运运会湖呼五江空一切阴降HON 五零开口呼说文详也玉篇与相同广运阴刚杠
KON 10 唐韵吉韵韵会古哭二双松一切正韵居哭一狼龙五切阴江 KON 10开口呼说文床前横木也徐曰今人谓之床吟即旧篇妻妇聘嫁鸡应同奴婢私立枕床杠方言秦晋之贤谓之杠又经其干尔雅是天素锦绸杠注谓以白帝锦绦其之干广雅天子杠高九仞诸侯七大夫五又名同也以礼是丧礼竹杠长三尺又小乔谓之杠孟子图杠臣又博雅杠举也又新名晋书天文志大地上九星曰华盖下九星曰杠华盖之柄也又吉运类篇孤鸿切阴公KON 一意东河口呼地名前汉曹参船公杠里打破之临岸唐韵杠阴公 KON 一意东河口呼古音也字会作业音非考证即旧篇妻妇聘嫁鸡应同 THON 五意东河口呼奴仆私立枕床杠 KON 一意东河口呼谨照原文仆改毕尔雅讲武素眠绸杠 KON 一意东河口呼谨按所引系尔雅是天谨照原文讲武改天眠改谨控 KHON 一零广运吉运运会正韵哭 KHOO 一将空一切音腔 KHON 一零确实貌庄子人贤士德后性控又吉运苦共切音控一同又广运吉运运会古双切音将据实为不渡水也通作杠孟子岁十一月图杠臣尔雅是公十杠位之际注金石桥刚 KON 一零唐韵吉韵韵会古哭二双松一切阴江 KON 一零说文车谷中铁也博雅郭坤刚也谓车谷中铁自关以西谓之刚是名刚空也其中空也又广运邓也谢跳诗但愿至尊酒蓝刚当夜明按金刚飞灯乃诗人物用也注详下又广运正运古鸿切吉运运会孤哭一鸿鸿五切阴公 KON 一意东河口呼班固西都赋金刚贤弼是为列前前汉赵皇后传弼带往往为黄金刚注弼带弼之横木露出如带者也于弼带之中往往以金为刚若车刚之形也晋卓曰以金环饰之也刚阴公流俗阴江非也运会云俗谓金刚为灯阴杠又书作刚字义字音字化皆物又见足是名关西曰刚
右广运古窟二东通一切集运古窟二宗桑一切运会孤窟一宗桑切因公 KON 一二东河口乎古铁亦曰邓也扛 KON 一零唐运集运运会古窟二双松一切因杠 KON 一零说文横观对举也史记项羽记即长八尺余力能扛鼎韩愈赠张吉诗龙纹百虎鼎比力可独扛又吉运正运居狼切阴刚亦举也与杠同或作抗又吉运虎象切何丹也蒙比翁武林唐运吉运运会末八八将空一切阴芒比翁武林说文犬多毛者从犬三徐曰三毛长也诗赵南无始蒙也废周礼的官凡外忌讳是用蒙又杂也左传闵二年蒙其无常又依之蒙服远其功也注蒙杂色又高阳氏之子曰蒙将八凯之一又吉运摩彭切阴蒙左传西五年胡求蒙荣注蒙荣乱帽又运会通作盲引书不合正盲说文蒙在犬部从犬从三毛氏曰蒙狗也以从犬又加反作浊非考证左传西四年胡求蒙荣景照元文四年改五年窗THONE 仪唐运楚江切吉运运会初初一江空一切与窗 THONE 仪同说文本作聪在墙曰有在户曰聪或作窗是名窗聪也于外窥内为聪明也周礼东关考功绩四旁与家窗住住户为名亦作窗又吉运运会双 SONE 仪唐运所苏二江空一切吉运运会书苏一江 KON 一切阴双 SONE 仪说文追二美也从仇又持之后汉王乔传有双符从东南飞来又玉篇两也以礼聘礼凡献执一双又玉篇偶也诗其风观随双指兼五人为其而相公往从而双之又受名山海经南海之外赤水之西流沙之东有三清兽相并名双双注郭璞曰言体何为异也公羊传所云双双而俱至者盖为此也吴人陈云受经曰文文善乎双双善行骈志云双双合体穷穷甲足林书曰双双俱来梦即是父又鸟鸣公羊传宣武年
其诸为其双双而俱至者与？书就说云：双双之鸟，一身二首尾，有雌雄，随变而偶，常不离散，故以喻焉。临岸公羊传书与山海经注意。又郑自通、温庭筠诗，朝客先开四十双。王衍周注云：双，五母也。四十双，二百母也。或曰：唐书南诏传，官给田，四双为二百母。又云：南杂志，俗耕田，三人使二牛，前牵，中压，后驱，离异约为一双。又陶九成辍耕录，为一双为四母，佛的以二母为一双，盖各从其方俗而名之，非有成数也。又姓郑自通，南北朝孝子双太真。又吉运朔降切，因从偶也。又夜所中反谢惠莲七系诗，弄住不成早，耸佩悟前宗。习离秋已两，今俱系无双。壮 T on 五，唐韵宅 Tik 八，江空一切吉运运会传 T on 五，江空一切音同 T on 五。说文：经其之属。杨子，方言，道壮，义也。楚曰道，关西关东皆曰壮。是名壮，同也，其貌同同也。前汉韩言受传，见壮起，止与宝。注晋卓曰：壮，精壮也。师古曰：壮，辉也。又广运直降切，吉运仗降切。广运后飞车偶，是名壮，荣也。师之车盖同同然，以隐蔽形容也。又运会图东切，因同张衡东京赋设业设据，攻陷金庸。粉骨露桃，树与壮壮。注壮壮与貌又通作同，吉运同荣车颤为也。或从今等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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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以上关于运境与唐运、吉运、运会之年代等相关，请参考下面三分资料。一、台语汉文、佛经汉字汉文声韵音扭与音切，传承自梵语之拼音系统。日前获得一套新增韵境译解大全，合课1718务需享保三年分享。http://www.facebook.com/groups/15400684 36-2283-8073。此表说明梵文与汉音音韵表之关系。http://www.facebook.com等于 e-theater。 二、上平三江一韵境外转第三开合图表，论其音韵。 few topic php f 等于 6nt 等于 25413。 三、唐韵、吉韵、韵会之年代等。康熙字典中之音切可以求证，切韵、唐韵、吉韵及礼部韵略，才合用于诗韵与台语文音、读册音，十分近。
http://www.forum.com/ Love Nature, Respect Life 等于等于等于热爱自然尊重生命等于等于等于善哉会员文章506注册时间2003年7月3日12:06 AM 来自 Formosa 回顶端显示文章排序发表回复二篇文章第一页共一页回到诗词小讲堂前往谁在线上正在浏览这个版面的使用者没有注册会员和二位访客讨论区首页管理团队删除所有讨论区 cookies 所有显示的时间为 UTC 加8小时 Powered by PHP BB Registered Forum Software Copyright PHP BB Group 正体中文语系由竹猫星球维护制作http://www.poetries.org/phpbb2 网路古典诗词雅集优质古典诗词创作发表区跳到内容进阶搜寻讨论区首页诗词创作发表诗词小讲堂变更字体大小问答集注册登入上平三江一运境外转第三开合图表论其音韵版主五页壮哉发表回复五篇文章第一页共一页上平三江一运境外转第三开合图表论其音韵文章由善哉2012年8月31日10:49 AM 上平三江一运境外转第三开合图表论其音韵内转斜线外转开斜线和差别新增运境一解大全卷一第五内转外转差别门此书竹运手或为内转或为外转凡有四种差别一一音韵指掌内转者取唇舌牙喉四音更无第二等字为齿音方具足外转者五音四等却具足云云二音韵日月灯按内外之分以第二等字论之内转者二等别母无字为照二有字以字少居于照之内是曰内转也外转者二等各母具有字以字多出于照之外是曰外转也三或云以开发收臂如次配平上去入之时细论之则于一平四位亦具足之于三则生意耳如是配属地二等字多属发之时谓之外转第三等字少属收之时谓之内转矣四或云内转所属字调和似呼吸云云以上四意第三远视欠详察之第六开合二位的心门此书每转或未开或未合或又未开合如是定位未欲使其转所属字开合能有所分辨也一音韵日月灯开转所属字张口呼之其声单而朗故谓之开也合转所属字合口呼之其声马病而魂故谓之合
上平三江 N 一清阴开口呼 N 五浊阳开口呼 N 一清阴合口呼 N 五浊阳合口呼。新增运境一解大全卷四外转第三开合开唇牙二阴平去入舌阴上入齿阴上去喉阴平入半舌半齿上去其余皆合开零合唇阴清平升零 PM1 唇阴浊平升零 PHM5 BM5 舌阴清平升 TON1THON1 舌阴浊平升 TON5 牙阴清平升零KM1 KHM1 齿阴清平升 TSHON1 TSON1 SON1 喉阴浊平升零 HM5 KM10 江 HM50 刚 KM10 杠 KHM10 孔 KM10 刚扛BM50 门 TSHON1 窗 PM10 帮 SON1 双 TON5 撞 TSON1 装 PM50 缝 KHM10 枪 TON5 铜撞 HM50 钢匠SON1 龙霜 TSON5 从 PM10 旁 SON1 霜 PHM50 旁 BM50 忙 KM10 江江 PM10 帮 BM5 忙 KHM10穷 BM50 忙 TSHON1 窗葱送 HM50 降 BM50 忙 KHM10 空 TSON5 送 TSHON1 葱 THON1 冲 PM10帮 KHM10 囊 TON1 斜线 TSON1 装江 KM1 唐运吉运运会古 Q2 双切阴杠论江运阴 N1 或者 ON1 韵母双旦古牙音赏声反切双平声音江牙音平声开口呼非合口呼将音空一教符外转开口呼而音空一偏一东通一教偏内转合口呼杠 KM1 唐韵吉韵韵会古双切正韵居狼切音将论杠韵音 M1 或者 ON1 同将刚 HM5 吉运运会胡 HU5 将 KM1 切阴降 HM5 论刚运阴 N5 或者 ON5 胡喉音浊平声反切将阴降 HM5 喉音浊平声开口呼非合口呼刚阴 HM5 教符外转开口呼而阴 HON5 偏一东红 HON5 属内转合口呼控 KHM1 广运吉运运会正运哭将切阴腔论控运阴 M1 或者 ON1 哭齿阴清平声反切将阴腔 KHM1
齿音清平声开口呼非合口呼。空音 KHME 教符外转开口呼，而音 KHONE 偏翼东，空 KHONE 属内转合口呼。刚扛 KME 唐韵吉韵韵会古双切音江论刚扛韵音 N 疑或者 ON 疑同江蒙 BN5 唐韵吉韵韵会末江切音芒 BN5 论蒙韵音 N5 或者 ON5 末纯音着入声反切江音芒 BN5 纯音着平声开口呼非合口呼蒙音 BN5 教符外转开口呼而音 BN5 偏翼东蒙 BN5 属内转合口呼窗 TSHONE 唐韵楚江切吉韵韵会出江切与窗同论窗韵音 N 疑或者 ON 疑出次清齿音清平声反切江音 TSHONE 次清齿音着平声合口呼非开口呼窗音 TSHONE 教符外转合口呼而音 TSHME 偏开口呼双 SONE 唐韵所将切吉韵韵会书将切音双论双韵音 N 疑或者 ON 疑所清齿音清平声反切江音 SONE 清齿音清平声合口呼非开口呼双音 SONE 教符外转合口呼而音 SNE 偏开口呼状 TON5 唐韵宅江切吉韵韵会传江切音同论状韵音 N5 或者 ON5 宅舌音着入声反切江音同 TON1 舌音着平声合口呼非开口呼状音 TON1 教符外转合口呼而音 TNE 偏开口呼同 TON5 唐韵宅江切吉韵韵会传江切音状论同韵音 N5 或者 ON5 同状状 TON5 唐韵宅江切吉韵韵会传江切音状论状韵音 N5 或者 ON5 同状龙双 SONE 广韵所江切吉韵韵会书江切音双论龙双韵音 N5 或者 ON5 同双以上之论或有不周遗缺之处敬请多多指教感谢 Love Nature Respect Life 等于等于等于热爱自然尊重生命等于等于等于善哉会员文章506注册时间2003年7月3日12点06分 AM 来自 Formosa 回顶端 Re 上平三江一韵境外转第三开合图表论其音韵文章由善哉2012年8月31日10点50分 AM 新增韵境一解大全卷一第五内转外转差别门图档第六开合二位的心门图档图档图档韵境外转第三开合图表图档图档 Love Nature
respect life 等于等于等于热爱自然尊重生命等于等于等于善哉会员文章506注册时间2003年7月3日12点06分 AM 来自 Formosa 回顶端 Re 上平三江依运境外转第三开合图表论其音韵文章由善哉2012年8月31日10点52分 AM 再论三江韵宋吴豫韵补对唐韵四江平水韵三江古通阳或转入东明末清初故言武因学武书之四唐韵正皆以古音正唐韵之讹其对唐韵四江看法如下古语一东二东三中通谓一韵宋吴豫韵补四江古通阳或转入东非由上可知唐前江古韵应读为空一一东河口为正由于末学将三江韵拼音标示为分别韵之开合致使韵尾拼音开叉位 ,ne, on e, 尚有欠妥。今以宋吴豫以及明末清初故言武对江古韵之证。再参考《全唐书》是否有江韵与阳韵以及一东二东三中韵混之诗作。或许可以借韵进阳韵内转31开与内转32合。之韵与拼音来将 ne, on e, 合一。外转第三开合牙清音将二等音。内转31开唐阳荡阳荡样夺耀牙清音刚一等音。内转32合唐阳荡阳荡样夺耀牙清音光一等音。于全唐诗集中有此两诗作将混入阳韵南州行徐延寿遥挺至南国国门连大江中州西一座两边岸数步一垂杨金串月溪女罗衣湖粉香之间春卷漫采决明提筐弄色交垂晃迎人笑下堂河头换衣处无数紫鸳鸯叶卷册1165-114-4裴迪员外早秋登府西楼阴沉院中诸公岑岑长爱张仪楼西山镇相当千峰带积雪百里凌城墙烟纷扫晴空草树映朝光车马爱百景李汉盘二江雅象自登坛实为安此方微声正满末绘画中华阳金节罗广亭歌挺岭秋霜阶下皮胡氏目中鸳鹿行今我忽登临故恩不忘乡知己犹未报并茅洒已苍时命难自知功业岂暂忘蝉鸣秋晨细鸟去江天长兵马休战争风尘上苍茫谁当共西首赖有东关郎叶卷册2025-198-6为追古与明辨江韵开合将江韵拼音归义如下刚空一零牙清音一等江空一零牙清音二等光空一尺清音一等双松一零尺清音二等
双松以齿清音二等。内转三十二和五齿清音以双内转三十一开来类比。嗡一零斜线嗡五零开口呼皆用大写嗡嗡一斜线嗡五合口呼皆用小写嗡。将空一零开双松一合为所有将韵字之韵母。故将韵字皆为嗡嗡一零斜线嗡五零嗡一斜线嗡五拼音归一。K 嗡一零将 H 嗡五零刚 K 嗡一零杠 KH 嗡一零孔 K 嗡一零刚扛 B 嗡五零门 TSH 嗡一窗 P 嗡一零帮 S 嗡一双 T 嗡五壮TS on 一装 P on 五零缝 KH on 一零枪 T on 五铜状 H on 五零钢匠 S on 一龙双 TS on 五从 P on 一零旁 S on 一双 PH on 五零旁 B on 五零忙 K on 一零将将 P on 一零帮 B n 五忙 KH on 一零穷 B on 五零忙 TSH on 一窗葱送 H on 五零将 B on 五零忙 KH on 一零空 TS on 五送 TSH on 一冲 TH on 一冲 P on 一零帮 KH on 一零囊 T on 一斜线 TS on 一装。以上之论或有不周宜缺敬请多多指教，感谢。全唐诗集中将韵诗作列出部分供参考。群公集毕士林亭陈子昂。荆门有一士，一座士，鼎食自何邦。莫与谁能，一座相识，秦尊祭北窗。子木恋魏雀，渔父爱沧江。梁实信同此，遂晚积南霜。叶卷册910-84-3。宋陈七海广陵万其荣。风流谁带，一座士，子虽有旧无双。欢酒言相送，愁弦亦不降。落花复河道，垂杨浮水窗。海潮与春梦，朝夕广陵江。叶卷册1183-117-4。宋杨陆氏冲同官判官的江字，一座冲史岑参。夫子方寸里，秋天登济江。关西望第一，郡内正无双。侠士下朱伯，连霄青玉缸。平民一座史乎，犹未醉，斜月影疏，一座高，一座银窗。叶卷册2068-206。沅江口一王思勋王吏部二郎中起居十七弟。2168李嘉佑。金华不斥三千里，客泪如金一万双。若各醉为乡一处，清风黄竹入沅江。叶卷册2169-207-6。敬请杜甫。
南京九客跟南亩，北望商神座，一座卧北窗。昼饮老妻陈小艇，秦看稚子玉清江。俱非蛱蝶原香烛，并蒂芙蓉本自霜。明饮浙江邪所有，慈应无泄欲未刚。夜卷册2433-226-7第八笔。继秋苏武帝因江楼夜宴崔十三平氏为少府直三守杜甫。遐显江津集，楼高月迥明。一时今夕会，万里故乡情。星落皇姑主，秋辞白帝城。老人因久病，兼坐看君卿。明月生长好，浮云薄见，一座暂遮。悠悠照边，一座远塞，悄悄一精华。清洞杯中物，高随海上茶。不眠沾白兔，百过落乌沙。对月纳无酒，登楼况有江。听歌惊白鬓，笑舞拓秋窗。尊以天相续，沙鸥并一双。竟怜君醉倒，更觉片一座我心将。夜卷册2543-231-7九日宴浙江西亭前起。诗人九日联芳菊，严客高斋宴浙江。渔浦浪花摇素壁，西林树色入秋窗。木奴向熟悬金石，桑落新开谢玉缸。四子醉时争讲席，笑论皇霸就未邦。夜卷册2670-239-8春思赠人2875柳中庸。红粉当三五，青娥艳一双。绮罗回锦末，闲管入花江。落雁惊金蛋，抛杯谢玉缸。谁知鹤衣客，憔悴在书窗。夜卷册2876-257-8九月登高言为。诗家九日联芳菊，持客高斋看浙江。汉一座渔浦浪花摇素壁，西林树色入秋，一座云窗。木奴向熟悬金石，桑落新开谢玉缸。四子醉时争讲德，笑论皇霸屈未邦。夜卷册2922-263-8宿湖边山寺故况。群风过雨见丛丛，松下飞中白鹤霜。香透金窗龙桂柏，云深泛雨姿翻状。蒲团僧定风过席，伟岸渔歌月堕江。谁悟此生同寂灭，老禅会立的新将。夜卷册2956-266-8春怀故况。元英题已倦，树树陨香江。不是春相背，当有几自温。夜卷册2962-267-8宋夜尊师归处周耿维。风欲难行远，长山雨夜江。群仙离分野，五月拜金状。石髓吊金顶，云江石玉缸。肺身小，洞府有仙芒。夜卷册2993-268-8临流送故东阳代书轮。海上独归残不及，
一中一爱定无双。兰饶起唱逐流去，却恨山西通外江。叶卷册3106274九。水宿文彦李益，早燕呼未霜，今秋风水窗。夜长人自起，新月满空江。叶卷册3223283九。春日偶作五元横，飞花寂寂燕双双，南客横门对楚江。惆怅管弦何处发，春风吹到读书窗。叶卷册3574317十。题网友江畔旧居全得鱼，寥落留三径，柴扉对楚江。萧梢及岸壁，西翼走寒窗。松盖七书幌，台衣上九纲。平生断金气，到此泪成霜。叶卷册3659326十。病中赠张十八寒玉，终须的抱下，必冷卧北窗。步踏小古潮，安眠听缝缝。及野处屡里，报能为诗邦。文章自于系，今时日籍3815状。龙纹百壶鼎，比例可独扛。弹舌九步调，非君亮谁双。伏击岛之言，曲节出窗窗阴窗。半途喜开凿，派别师大江。无欲迎其气，不令见辉壮。牛羊满田野，解配数空杠。清尊与斟酌，四壁堆阴刚。悬帷隔雪峰，照炉丁明刚。夜阑纵百阴百合，多口书眉茫。是谋高阳翁，坐约其横将英行。连日携所有，行驱遁阴滂刚。将归乃徐渭，子言的无芒阴芒。回君与绝竹，着树收穷旁。慈生吐款药，酒壶坠洋枪。君乃昆仑渠，即乃领头龙。譬如以至为，俱可凌空斗。幸愿中赐之，斩拔涛羽装。从此时归处，东流水淙淙。叶卷册3816340十。达流连周邦自柳宗元，连璧本南霜，分服次小邦。风云下离水，披剑上寻江。父弩提寒幼，余旧切名符今夜盟。遥怜郡山好，谢手淡临窗。叶卷册3936352十一。何令胡侍郎郭郎中题项羽庙孟郊。碧草林古庙，清晨锁秋窗。当时独宰歌，猛志谁能降。鼓泣雷作敌，见光电未霜。新悲徒自起，旧恨一座怀旧，空浮江。叶卷册4261380十二。使东川嘉陵江二首元稹。情人为时情中水，常想吴江与蜀江。今日家川一楼下，可怜如恋绕明窗。千里嘉陵江水深，何年重绕此江行。只应天的清宵梦，时见满江流，一座秋月明。
叶卷册4569/412/12。岳阳楼元稹。岳阳楼上日闲窗，引道深潭赤玉状。怅望残春万般意，满临湖水入西江。叶卷册4580/414/12。文乐天寿江州司马4586元稹。残灯无焰影幢幢，此系闻君者九江。垂死病中惊坐起，一座人怅望。暗风吹雨，一座面入寒窗。最后游善哉。于2012年9月2日1:12 AM 编辑，总共编辑了一次。Love Nature, Respect Life。等于等于等于热爱自然尊重生命等于等于等于善哉。会员文章506，注册时间2003年7月3日12:06 AM， 来自 Formosa 回顶端 Re 上平三江一运境外转第三开合图表，论其音韵。文章由善哉。2012年9月1日11:33 PM。内转31开，唐阳荡漾荡漾夺耀，牙清音，刚毅等音。http://a4.photos.akfbcdn.net/photos 8242_mjpg 双松一零尺清音二等双松一尺清音二等内转32和五尺清音以双内转31开来类比 http://a6.photos.ak.fbcdn.net/photos 3362_mjpg 内转32和唐阳荡漾荡漾夺耀牙清音光毅等音http://a3.photos.ak.fbcdn.net/photos 2553_mjpg http://a6.photos.ak.fbcdn.net/photos 1542_mjpg 于元基活法运学明万历年间王世贞曾孝找到有别于康熙字典将的音韵反切也和墨学上贴班借用阳韵母字阳将居 ku 一阳 iong 五切音 kong 一阳阴阳iong 五阳韵内转第31开 vs 荣 im 五东韵内转第二和阳广韵与张切吉韵韵会于 u 五张 tsim 一切正韵宜 i 五张 tsim 一切阴阳 iong 五说文阳祥也。象头角尾之形。孔子曰：“牛羊之字，以形举也。”《喻篇》史书也。易说卦，对为阳。注：其直好刚鲁。诗：赵南《羔羊之皮》。传：小曰高，大曰羊。里曲里，羊曰柔毛。月令时脉与阳。注阳火处也。
时上寒，食之以安性也。贴出部分书引分享。http://a6.photos.akdfbcdn.net/photos=号 1618_njpg。 元基活法运学，明万历年间王世贞曾孝。http://a4.photos.ak.fbcdn.net/photos=号 7980_njpg。 http://a2.photos.ak.fbcdn.net/photos=号 2650_njpg。 http://a7.photos.ak.fbcdn.net/photos=号 6046_njpg。 http://a1.photos.ak.fbcdn.net/photos=号 4004_njpg。 http://a6.photos.ak.fbcdn.net/photos=号 3727_njpg。 http://a4.photos.ak.fbcdn.net/photos=号 4243_njpg。 http://a2.photos.ak.fbcdn.net/photos=号 9508_njpg。 http://a5.photos.ak.fbcdn.net/photos=号 0324_njpg。 最后由善哉于2012年11月26日11点27分 PM 编辑，总共编辑了一次。Love nature, respect life. 等于等于等于热爱自然，尊重生命。等于等于等于善哉会员文章506，注册时间2003年7月3日12点06分 AM， 来自 Formosa， 回顶端 Re 上平三江一运境外转第三开合图表，论其音韵。文章由善哉2012年11月26日11点25分 PM 与振福师兄对三江韵之讨论。振福师兄：善哉师兄，您的一东二东三江总共106韵，算是大功臣。其中三江有三派意见，一派用古韵阳唐音翁，一派主张舍齿生母住合口翁，纯牙喉改住开口。例如将骨双切，骨是牙生母，所以切开口成康；又如帮旁纯生母，故谓 pan 五。另外启蒙恩师林正三老师认为着直角切音应为 tag 八。小弟有一招，就是本身华语声母有卷舌者为合口，语者开口，但来声母虽无卷舌，却属半舌例外。师兄您的看法咧？善哉回复振福师兄：莫学经参酌诸多古韵资料，
以偏离台语独册韵声韵学启蒙恩师林振三老师之 N 斜线 tag 八派。着之矫切，音着有 tag 八与 talk 八两韵，若追其古韵，韵补夜昌 chyong 一六 lyok 四切音竹 chyok 四。前汉颍川歌颍水浊冠氏族。P.S. 角通雅角古音路卢卢五古 cock 四切音路 lock 八。诗赵南谁谓却无角何以穿我屋。以上故若追古韵浊应篇 talk 八。汉音字本无挠舌音，开灵合应以唇、舌、牙、齿、喉来分辨其与韵脚产生开合之变化。对将运用 N 或者 ON 与开合，若以追古韵与明辨将运开合，将将运拼音归义如下：宋吴豫韵补对唐韵四江，平水韵三江，古通阳或转入东。明末清初顾炎武因学五书之四唐韵正，皆以古音正唐韵之讹。其对唐韵四江看法如下：古语一东二东三中通谓一韵，宋吴豫韵补四江古通阳或转入东非。由上可知，唐前江古韵应读为空一，一东河口为正。由于末学将三江韵拼音标示为分别韵之开合，致使韵尾拼音开叉位 N 一 ON 一尚有欠妥。今以宋吴豫以及明末清初顾炎武对江古韵之证，在参考《全唐书》是否有江韵与阳韵以及一东二东三中韵混之诗作，或许可以借韵进阳韵内转三十一开与内转三十二合之韵与拼音来将 N 一 ON 一合一。刚空一零牙清音一等，将空一零牙清音二等。光空以齿清音一等，双松一零齿清音二等，双松以齿清音二等，内转三十二和五齿清音以双内转三十一开来类比。翁一零斜线翁五零开口呼皆用大写翁，翁一斜线翁五合口呼皆用小写翁。将空一零开双松一合为所有将韵字之韵母，故将韵字皆为翁，翁一零斜线翁五零翁一斜线翁五拼音归一。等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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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新增韵进一解大全卷四外转第三开合开唇牙二音平去入，舌音上入，齿音上去，喉音平入，半舌半齿上去，其余皆合开零。和纯音清平声零 pon 一，纯音浊平声零 phon 五 bon 五，舌音清平声 ton 一 thon 一，舌音浊平声 ton 五，牙音清平声零 kon 一 khon 一，齿音清平声。tsh on e ts on e s on e， 喉音浊平声零 h on 五 k on 一零将 h on 五零刚 k on 一零杠 kh on 一零孔 k on 一零刚扛。
bong 五零门 ，tsh on 一窗 ，p on 一零帮 ，s on 一双 ，t on 五撞 ，ts on 一装 ，p on 五零缝 ，kh on 一零枪 ，t on 五铜撞。H on 五零钢匠 ，S on 一龙双 ，TS on 五从 ，P on 一零旁 ，S on 一双 ，PH on 五零旁 ，B on 五零忙 ，K on 一零将将 ，P on 一零帮 ，BN 五忙。KH on 一零穷 ，B on 五零忙 ，TSH on 一窗葱送 ，H on 五零降 ，B on 五零忙 ，KH on 一零空 ，TS on 五送 ，TSH on 一葱 ，TH on 一冲。P on 一零帮 ，KH on 一零囊 ，T on 一斜线 ，TS on 一装。三江运开合规则，新增运进一解大全卷四外转第三开合开唇牙二音平去入，舌音上入，齿音上去，喉音平入。半舌半齿上去，其余皆合。运进运图如下：图档。以上之论或有不周宜缺，敬请多多指教，感谢。正福师兄，善哉师兄，小弟隔您同在临镇三门下，连佛缘老师悉谈字母，亦是同门。元真具足，若云耳，小弟就免行礼数矣。师兄您共开口字，帮旁旁忙将刚传将枪山兄即入身字，学绝月秒薄包谱等开口音全读成和口音 on 斜线 OK。若是读上古音，就是照师兄；若是现代文读音，学校觉悟长江。降服五月感无事爱读 N 斜线 AK 列音韵产为 P 四十三李光的亦有著名切韵直男唇牙喉开口舌齿合口韵会斜线韵要俱从之。若读上古合口恐经合线时脱节。感谢师兄无习病体详细解说。真无干善哉回复正福师兄三江运之开合默学已经于上一回复以详细引运进古籍充分说明再者回复师兄三江运默学主张为翁开口呼灵有以下三点论点一于元基活法运学明万历年间王世贞曾孝找到有别于康熙字典将的音韵反切也和墨学上贴班借用阳韵母字阳将居 q 一阳 ing 五切音空一图档二于元基活法韵学明万历年间王世贞曾孝找到有别于康熙字典阳的音韵反切仪 ，i 五将空一开口呼等于大于 i o n g 五阳韵内转第三十亿开口呼图档三真记汉字 o 韵尾为文音 ，n 韵尾为白话音，以此规则将空一开口呼为文音。将康一白话音
公空一文空一白。翁韵伟为文音，安韵伟为白话音，斜线胡话北京语音字举例如下。X 一，公空一文，空一白，二。孔空二文 ，can 一斜线 can 二白，三。东通一文 ，can 一斜线 ten 一白，四。上 sin 七文 ，shan 七胡话北京语音，五。红 hong 五文 ，an 五白，六。方 hong 一文 ，pan 一白，七。公空一文 ，kong 一白，八。yang in 一文 ，ion 一白，九。通通五文 ，ten 五白，十。盲 bong 五文 ，ban 五白，十一。梁 lion 五文斜线白 ，yan 五胡话北京语音，十二。盲 bong 五文 ，ban 五白。PS 一三将韵一般切字下字多位将字，如此亦令人无法反求将位空移开口乎，或者空移开口乎。查三将韵有两字有即韵下字之音切有别于将字可以知将位空移开口乎。一宋 TSONG 五韵会租将切音从即韵粗葱切音从与宗从同水会也。杜甫大清宫赋中耸耸以回复。二穷空一广韵苦哭二将空一切空一塔的声开空一右即韵秋开一公开恩一切音穷开恩一一同塔的声。PS2 卓文因为 talk 八或者 tag 八之论举数字 OK 八韵尾为文音 AK 八韵尾为白话音。X1 六 like 八文 like 八白二 mood bug 八文back 八白三 mood bug 八文 back 八白 love nature respect life 等于等于等于热爱自然尊重生命等于等于等于善哉会员文章506注册时间2003年7月3日12点06分 AM 来自 Formosa 回顶端显示文章排序发表回复五篇文章第一页共一页回到诗词小讲堂前往谁在线上正在浏览这个版面的使用者没有注册会员和二位访客讨论区首页管理团队删除所有讨论区 cookies 所有显示的时间为 UTC 加8小时 Powered by PHP BB Registered Forum Software Copyright PHP BB Group正体中文语系由竹猫星球维护制作。http://www.poetries.org/phpbb2 网路古典诗词雅集。优质古典诗词创作发表区。跳到内容。进阶搜寻。讨论区首页诗词创作发表诗词小讲堂变更字体大小问答集注册登入上屏四支配合韵尽力字说明康熙字典之音切拼音
翻注午夜壮哉发表回复一篇文章第一页共一页上评四之配合运尽力字说明康熙字典之音切拼音文章由善哉2012年12月30日9点13分 PM 下面音韵拼音资料敬请帮忙扶正及指教感谢上评四之新增运尽一解大全内转第四 tilde 第八 I 一清阴 I 五浊阳 UI 一清阴 UI 五浊阳内转第四开合 I 一清阴 I 五浊阳为纯阴清 PI 一悲清浊 BI 五弥合于皆开口呼灵星号 PI 一零杯内转第六开 BI 五零梅内转第五和 UI 一清阴 UI 五浊阳皆合口呼内转第六开 I 一清阴 I 五浊阳皆开口呼灵内转第七和 UI 一清阴 UI 五浊阳皆合口呼内转第八开 I 一清阴 I 五浊阳皆开口呼灵 TSI 一零知之 I 五疑 UI 五位 SUI 五垂 TSHUI 一吹 PI 一斜线 FI 一零杯 PI 一零杯 KI 五斜线 K 一零齐 GI 五零疑疑唐 FI 五零斜线 PHI 五零皮唐 JI 一零斜线 G 五零而 LI 五零离 SI 一零失 TI 一零知 TI 五零迟迟KUI 一归 JUI 五为唐 I 一零斜线 I 五疑 SI 一零失 TSI 一零资 TI 五零迟 BI 五零没 PI 一零悲 TSI 一零知之 SI 五零时SI 一零失 KI 五零斜线 KI 一零齐 KI 五零齐 SI 五零白 SU 五词词 KI 五斜线 K 一零齐 K 一零机 GI 五零疑 SI 五零词 SI 一零思SI 一零思 KUI 五零葵 I 一零一 UI 五为 SI 一零思 TSI 一零斜线白 TSU 一零资 TI 五零迟 SUI 五随 UI 五斜线 I 五零为TSI 一斜线 KHI 一零之 THI 一零斜线 TSHI 一吃 THI 一零吃 HUI 一灰 TI 五零迟 TSI 五零斜线白 TSU 五零词 UI 五斜线 UI 一斜线 I 五零斜线 SUI 五疑 KI 一零机 TSI 一零知 PHI 一零 P HI 一零 C TSHUI 一吹 BI 五零没 LI 五零离 TSI 一零资
THSHI 10叉 TSI 50白苏五词 KHUI 一亏唐 FI 10斜线 PI 10杯唐 FI 50斜线 PHI 50斜线 TSI 一皮 JUI 五蕊 KI 50齐齐 HI 10西 KI 50齐 SUI 五谁 SI 10斜线白 SU 50思思 KHUI 一亏 I 10七 KHI 10七 HI 10斜线 I 50西 TSI 10资 TSI 一资 KI 10基唐 I 10斜线 I 5乙 BI 5米 KI 10基 BI 50煤 KI 50斜线 TSI 10指唐 GI 10斜线 GAI 50牙 I 10一 TUI 一追 TSI 10资 KI 10基 TUI 五追 PI 10皮 LI 50斜线 HI 10离 TI 50迟 UI 一喂 TI 50底 GI 50移 SI 50迟唐 FI 五斜线 PHI 50白 PI 五皮 NI 50泥 I 10一一 SI 10丝 TSHI 一斜线 SI 10丝 TSHI 50斜线 TSI 10词 SI 10斜线 TSI 10丝 SI 10丝 THI 一斜线 LI 50吃 SUI 5斜线 TUI 一追 KHI 一斜线 KI 50齐 SI 10湿 HI 10洗 TSI 10支 SI 50石 TSI 50磁 TSI 10支 I 10乙 I 50乙 THUI 一斜线 TSHUI 一推 LI 50里 KI 50齐 SUI 一随 HI 10西 KUI 五葵 I 50乙 JI 50而 TSHI 10吃 KI 五斜线 KI 10齐 KUI 五葵星号 LI 50离 TSHI 10资 I 50乙 SI 10筛 I 50乙乙 SI 10师 LI 50离 TSHI 10G I 五斜线 TI 50蛇 LI 50立 I 10乙 PHI 10皮 LI 50离 HI 10西 I 10一 SI 50十 LI 50毛 KUI 一橘 PHI 50皮 TSI 一资一唐 I 10斜线 I 五唐运广运乙 I 二支 TSI 一切吉运
运会正运言 ,en 五之 ,titanium 一切阴仪唐 I 一零斜线 I 五平也义也。诗周宋彼足矣其有仪之行。又大也。诗周宋降服孔仪。又安也乐也。诗振风既见君子云胡不疑。又等也柴也。礼屈礼在丑仪不争。史记张良传诸将陛下等仪。又也。礼丧大祭男女奉师仪于堂。周礼天官邻人大丧共仪盘兵床曰仪床亲曰仪亲皆依师为言。又仪四斩足鸡作也。论语元攘仪四。又诛灭也。前汉法治战国时秦用商鞅连襄作之法造参仪之诸。又商也。亦续卦故受之以名仪。又山也。周礼秋官治士长杀草夏日至而移之。又临仪言凡事使慎终衰其颓替如丘陵见平也。前汉陈帝纪帝王之道曰以临仪。又帝名左传隐元年纪人伐仪。著国在陈阳庄五县。庄十六年晋武公伐仪。著蔡帝。西二十三年处罚遂取交仪。著交乔县仪陈父帝。又要服。书与共五百里要服三百里仪。又于仪东表之地在今登州。书尧典宅于仪。又平仪河伯也。庄子大宗师冯仪得之以游大川。郭璞江父兵仪以浪。天子传河伯无仪之所都居。著兵仪无仪即冯仪。又淮南子袁道训冯仪太昺之御也。著二人名古之能御阴阳者。容其随彼此别是一冯仪。又女仪封神明。淮南子天文训女仪鼓吹以思天和。又山明。武仪在今崇安有十二封九曲之盛。相传简坑之子长曰武赐曰仪引此得道故名。又水名。仪水出襄阳及康郎二山之咸。水经汉水过以成以水注之。又吃仪酒器。杨雄酒珍吃仪滑稽附带如狐。吴越春秋吴王取子虚师甚以吃仪而投之江。史记或直传范蠡辨明异姓为吃仪子皮。又新仪花名。楚辞九歌新仪梅西药房。又刘仪香草。屈原离骚其刘仪与街车。又释法刻意秉正安心好静曰仪。又姓周齐大夫仪仲年之后见统仆。又人名伯仪顺治宗之官。又孤竹君之长子曰伯仪。又幽婆仪。范书翻译名义男曰幽婆塞女曰幽婆仪所云清净男女也。
又与仪同。孟子诗云：“民之秉仪，师本作仪。”考证易说卦，坤上离下明仪。仅按说卦无此语，仅照原书改，亦续卦故受之以明仪。郭璞、江赋：“兵仪五浪，仅照原文无改矣。”相传简，夏间之子常曰武，次曰仪。仅照列先传原文，夏间改坑。词 SI50/SU50 唐韵四苏七资 TSI 一切吉韵祥 SIM 五资 TSI 一切因词 SI50 词说也。易干卦修辞立其成。书毕命辞上体要。又说文宋词也。周礼秋官小司以五声听其欲诵，亦曰辞听。书吕明清于单词往不中听欲之两词。书单词为一人独言也，两词为两人敬礼也。又与词同。正韵却不受也。书大禹谟稽首固辞。中庸绝路可辞也。又谢也。SI50 前汉韩王信传温言训辞 SI50 又别去也。楚辞九歌入不言西出不辞。其 KI5/P10 唐韵吉韵韵会渠歌舞之 TSI 一切因其 KI5 说文会也。亦归妹归妹迁其。又书大禹谟冒其卷于秦。礼屈礼百年曰其仪。著其犹要也。又书大禹谟其于与志。传其当也当于志体。又前汉陆温书传克木为利其不对。著其必也。又庄子耕桑楚至乎其废。著其促也。废好也。又庄子寓言篇吾经纬本末以积年其者是非先也。著其呆也。又寓篇时也契约也。广运信也献也。又尔雅士公八达谓之重其。著四道交出。又口持。史记周昌传陈其其知其不可。吉运居孤一之 TSI 一切因基 KI10。七一书作其。一系辞凡360其之日。又左传昭23年书孙旦而立其焉。著从旦至末为其。是文其本又作其。为 UI5 唐韵为 UI2 碑派一切吉韵于 U5 归魁一切正韵于 U5 归 UI 切因为 UI5 玉篇木也仗也吉韵慢也是名为为也所以自仗为也。周礼天官牧人长为牧卧益寿之事。著在旁曰为。三礼徒四旁及上曰为。又长舍为为公
设荆门。著张维为公，又为常。论语非为常，必杀之。书在下之常。其志正服如为。民曰为常，则无杀逢。又车为师，魏风见车为常。传为常，同荣也。书荣为单车，山东谓之常为。又同荣以为仗车之棒，如常以为荣事，故或谓之为常，或谓之同荣。之 TSIE 斜线 KHIE 零唐韵吉韵张生一宜 I 五切正韵指 TSI 二而 G 五切应之 TSI 一零说文还气也。一名旦所以节应时，向人节在其下也。玉篇之九气也，受四身。史记高祖纪奉玉之，岂为太上皇寿。又染草民，史记或直传巴蜀亦沃野的饶之。著之焉之紫赤色也。又类篇秋枯一其 K 五切阴七 KHI 一零一同按正字通，此字下上有字，已入丹部，此负重出，金山。吃 THI 一零唐韵丑 Thyl 二之 Titanium 一切吉韵韵会正韵抽 Thyl 一之 Titanium 一切阴吃 THI 一零说文若龙而黄。北方谓之地楼，或曰五角曰螭。前汉司马相如传蛟龙赤螭，著文隐曰螭为龙子。张一曰赤螭雌龙也。又螭头，唐书郑朗传朗直比螭头下。又螭钮，蔡邕独断天子喜以御吃虎牛。又马名西京杂记文帝自带骸有两马九匹一名绿吃葱。又唐韵古音丑 Thyl 二歌 Q 一切 THO 一楚辞驾两龙西餐吃 THO 一夜上波 PO 一自韵。又注引淮南子原指西河后五原席六吃 THOE 正韵亦作吃。史记其世家非龙非吃。韵会亦作离。史记周本纪如柴如离。又与吃通。左传昭九年以御吃妹。著山神受刑，又通吃杨雄蜀都赋立迷吃竹灰 HUIE 广运许呼二为 UI 五切吉运运会正运玉呼一为 UI 五切因为 HUIE 玉篇旌旗之属所以指挥也。周礼春官金车见大辉以田以封藩国。注大辉其色黑夏后世所见以四时田猎者也。又或作戏。史记项羽本纪诸侯罢戏下。注戏大将之旗。又与为同。以手指挥也。书牧士又秉白毛以挥。诗小雅
挥之以功，必来济身。荀子《沉香篇》：吕尚朝晖因明怀。注：朝晖，指晖也，又快也。礼，礼器，既礼不晖早。注：晖之言快也，既有常识，不以先识为快也。又，即运乎后一会为三切阴邪为三，以经其事之曰晖。又，即运况轰三为 UI 七切阴泄为三朝也。左传隐十三年，侠书引右以毛胡登周晖而呼曰：“君登矣。”注：晖，朝也。考证：即运况轰三为 UI 七切阴序可以三朝也。仅按即运况尾切内无序字，不得阴序，仅改序为谢。持 TI 五零唐运直 TIC 八尼 NI 五切即运运会陈 TEN 五尼 NI 五切正运陈之切阴池 TI 五零说文图的也。礼，天子赤池。徐曰：“皆上帝也。”汉至清所丹池。典直曰：“以丹漆的，故曰丹池。器以玉石曰玉池。”阳具原师，无因随百兽，绿武在丹池。前汉梅福传，愿登文石之殿，至赤池之徒。汉武落叶哀禅区，玉池西深沉。右后庭园池叩泣。右国名。西京杂记，因持国有解行之人。词 TSI 五零白苏五唐运即 SIC 八资 TSI 一切即运运会正运财 SI 五资 TSI 一切因资 TSI 五零。说文以毛盖屋。是名词初三次初三也，次草为之也。书子才为其徒戏词。周礼下官与诗词强则简和。庄子让王篇原献居鲁还堵之事，词以生草。又诗雍风强有词。注：吉藜也。尔雅是草，词吉藜。注：布的蔓生，细叶子有三角，似人。又有阳杂祖沙洲驷马以辞其。又伯雅鸡也句也。诗小雅曾孙之驾，如辞如梁。又山名。庄子徐无鬼皇帝将见大魁于巨祠之山。又姓。后汉为萨传南阳祠冲代萨为贵阳太守。瑞 JUI 五唐运吉运运会如朱二追 TSUI 一切因瑞 JUI 五。说文草木华垂茂。陆机文父播方蕊之父父。又观蕊。礼杂技资不观不蕊。书资不观古法不蕊。今特云不蕊者，以后代有蕊，此以凶事故不蕊。又蕊兵五月律。周语蕊兵。注：蕊尾蕊柔茂也。前汉律历志蕊纪也。又尾蕊药名。
建伟自著。又其名鲁布中有之。唐人诗望赞威蕤举翠华。集韵沈作深。考证唐人诗望赞威蕤举翠华。仅照原文诗威蕤改威蕤。其 KI50-TSI10 广韵句 Q6 之 TSI1 切集韵韵会翘 KR5 移 I5 切正韵渠 Q5 移 GI5 切阴气 KI50 说文山名。后继十三世孙古公旦复始居此。诗大雅绿溪水户置于其下。一统治山有两旗故名。六叔故宜在金凤翔府旗山县与共岛千吉旗是也。右山海津旗山湖旗之山在金汾州界修县渗水出焉东北会于汾与共治梁吉旗是也。又周明本雍州的后为秦都汉为扶风郡原为治齐州唐改凤翔府号西京。又陆齐也。市民物两为齐在边为旁。尔雅是公二达谓之齐旁。注道旁出也。列子说扶篇王阳者曰其之中又有其不知所知所以反也。又俊也。诗大雅克其克夷。诸传其夷俊茂之貌。又姓郑自通皇帝陈其伯唐其林月。按集韵翘 KR5 移 I5 切阴其KI 五零，周文王所封地，又长之切阴底，山名，又渠 Q 五基 K 一切阴其 KI 五零，地名，又章 Song 一移 I 五切阴之 TSI 一零，分也。与诸家因切相举语今不从。七 I 一零广韵于 U 一离离五切集韵韵会正韵于 U 一移 GI 五切音一 I 一零。玉篇七余叹美词通作一。诗商颂一语那语。从欠与妻别。说文凡口出者皆从欠若吹西虚欧叹之类是也。西 HI10-I50 古文西唐韵许呼二其 K5 切集韵韵会虚呼一其 K5 切正韵虚一切阴西 HI 一零，尔雅是古积西光也。诗大雅于积西静止。又尔雅是古西星也。诗周颂时纯西矣。朱传亦光也。又周语西广也。书尧典。树积贤兮顺典有能分雍西地之载。史记吴世家歌大雅曰广哉兮兮乎。又广韵何也。老子道德经众人兮兮。又说文造也。又人名左传昭二十九年少昊氏有四书曰仲曰该曰休曰西
时能金木及水。又运会周明土藩地送至西周。又郑运与喜同前汉李月至西市备臣著诗古曰伏羲之事也。又与西通宋玉登徒子好色赋出咸阳西邯郸著西系也。又淮南子修物训木犀者非渺尽著木犀今之走高干元神者言其元风调五福书踊跃迂徐自如也。又吉运寅寅午之 TSIE 切阴仪 I 五零杨子方言玉溪长也著魏壮大也。有人名左传襄八年郑公子熙暗示文熙许其反徐阴仪二音句可读六书故别作临暗自会郑自通熙自音亦具详实话一注考说文玉篇广运诸书俱作熙不作宜则宜当为俗字今特将音亦备载于此资 TSI 一零广运及 TSI 四宜 I 五切集运运会将生一之 TSI 一切正运今生一思 SI 一切英资 TSI 一零说文小法以才自熟也汉律名不咒资前二十二徐曰即今庸志又玉篇才也或也史记仲尼弟子传子贡好废举与时转获资又与资同前汉景帝纪今资算以上乃得官著诗古曰资独与资同又六书故资别作资基 KI 一零广运集运运会 G Q 一宜 GI 五切音基 KI 一零或作基马半也又马落也广雅乐也即旧篇著基落头也为乐之无闲者也李谭公如接手社稷则熟直击敌以从左传西二十四年臣父基义著马基又是名基简也所以简持至之也左传昭十三年为基中士又记也李内则男爵女姬著五达曰姬书一纵一横曰五金女简法留其顶上纵横各一相交通达故曰五达不如两角相对但纵横各一在顶上故曰姬姬者之也考证李谭公如守社稷则熟直击敌以从谨照原文如下增接字李内则男爵女姬书金女简法留其顶也纵横各一谨照原文顶也改顶上宜唐 I 一零斜线 I 五唐运以 I 二之 TSI 一切 I 一零集运运会正运言 EN 五之 Titanium 一切 I 五零音仪 I 一零斜线 I 五说文宗庙长器也从密密其也
身持米器，忠实也。季申左传襄十九年，取其所得以作仪器。注：魏中鼎为宗庙之常器。又广运九尊也。尔雅是器，以有雷器也。注：皆成九尊，以其总名。周礼春官小宗伯之侄，变六夷之名物，以呆灌江。注：六夷，鸡夷、鸟夷、黄夷、虎夷、魏夷、甲夷。又广运法也。周礼春官司尊夷。注：夷法也，言为尊之法也。又尔雅是古常也。书弘范仪伦优序，诗大雅明之秉仪。考证尔雅是器，以有雷器也。景照原文累改雷弥 bi 五广运弥 bi 五为 ui 五切吉运运会正运芒 bone 五皮 fi 五切阴弥 bi 五。说文：皇帝初教作弥，是名弥，煮米时糜烂也。伯雅弥，谢也，沾也。礼月令行弥周饮食。史记封禅书失弥之属。注：失弥周之神。封土祭俗上以赤豆为弥，所以象色也。又烂也。孟子糜烂其名。前汉假山传无不弥灭。又与弥通。礼少仪国家弥弊。书弥为弥，为财物弥散凋敝。古字通用。又与梅同。前汉王莽传赤弥闻之不敢入界。注：弥梅也，古字通用。考证礼月令行弥周饭食。景照原文饭食改饮食。指 KI 五零斜线 TSI 一零唐运句 GU 六之 TSI 一切吉运运会翘 CR 五宜 I 五切正运渠 GU 五宜 GI 五切阴奇 KI 五零同是的神。说文的指提出万物者也。又安也。诗小雅医者之来彼我指也。注：医者之来见我，我则知之，是使我心安也。又大也。亦复卦不远复无指挥。韩康伯云指大也。既能速复，是无大恢。又广运吉运运会张三一宜 I 五切正运指 TSI 二而 G 五切阴之 TSI 一零。是也但也。诗小雅指教我心。运会孙义士而编曰指两阴，阴其者神指之指。阴之者训示是也，如失意指以意。杨子曰资苦也，指其所以为乐也。于陆德明司马温公以为阴之。今度诗韩诗或书作之，从何从事？而俗读曰直者非也。玉篇之竹诗切。广运之丁听一泥 ni 五切。皆注曰古史首也。又通作其。左传
昭十二年，是以获梅于止公。马融云：其内有官之功。叮当，通一金，king 一切，阴丁听一资 ，TSI 一零，广运策持切，吉运庄桑一持 ，TSHI 五切，英资 TSI 一。说文：薄黑色，薄雅，滋味之造。是名滋，子也。泥滋黑色者曰子，此色然也。诗正风滋衣之宜兮。传滋黑色。周礼东关考公记中士七入为滋。注：邹佑父在染以黑，乃成滋矣。又正运指 TSI 二而 G 五切因之 TSI 一一同。又吉运策 Trick 四己 K 二切因 TSHI 二运会壮 Song 三是孙六切因子苏二。前汉班固续传聂而不资。注：诗古曰何运应赏身。又吉运策 Trick 四利利七切因字 TSHI 三一同。基 KI 一零广运吉运运会居 Q 一之 TSI 一切正运兼西切因基 K 一。宿名诗小雅陈氏南基传南基基星也。正义曰基四星二为种二为蛇种在上蛇在下种狭而蛇广。运会基者万物根基东方之宿考星者多厌于南方故曰南基。尔雅是天西木之精鸡斗之贤汉精也。书天汉在鸡斗二星之贤鸡在东方木位斗在北方水位。分析水木以鸡星为隔。隔何须精良以度故此次为西木之精。史记天官书鸡为鳌客曰口舌。注：鳌，调弄也。鸡以跛阳调弄为象。又受物有去来。去来，客之象。鸡为天口，主出气，是鸡有舌，象谗言。时是心经，鸡四宿，主后宫别府二十七世父八十一御妻，为襄天子后也。书洪范注：好风者鸡星，好雨者必星。追 TUI 五唐运正运直 Tick 八追 To 一切吉运传 Twang 五追 To 一切阴追 TUI 五通作锤俗作锤。说文吉也。又铁锥也。战国策秦夷连环君王后引锥锥破之。谢秦始曰谨以解矣。史记信陵君传朱亥秀四十金铁锥锥杀尽彼。又杨子方言锥其位之钟馗。又锤顿不屈饶也。前汉周伯传普追少文。又是名追推也。累一锤也。又吉运朱苏一为 UI 五切因追苏一一。牧名四立而小。皮 PI 一零广运比 PI 二为 UI 五
切即运运会班pan 一迷 by 五切正运不 po 一梅 by 五切阴杯 pi 一尔雅是兽皮如熊黄白纹注似熊而长头高角憨猛多力能拔树木鹿鸡诗书皮有黄皮有赤皮带于熊其之如熊白而粗里不如熊白美也而雅意皮则熊之雌者力有猛书与共熊皮狐狸之皮诗小雅为熊为皮有人名书顺典让于诸虎熊皮注四成名又运补叶府尾切张衡西金富若金鹤之群皮叶上起字下喜字考证尔雅是处皮如熊黄白纹注似熊而长头高角憨憨多力景照原书是处改是兽憨憨改憨猛离 LI5 斜线 HI10 广运集运里离二之 TSI1 切运会林离五之 TSI1 切阴离离五广运里也书遥点离将二女于归瑞书离将未能以义理下之杨雄具情美心和天渠提的离注离理也和天道提地理言则而笑之又说文家福也杨雄甘泉赋逆离三神注离福也有志也书遥点允离百公树基贤兮传离志也又树名与毛同前汉东方朔传正其本万世里失之毫厘差以千里淮南子主树训是故省毫厘之计者必宜天下之大树又杨子方言楚之贤凡人受辱而双产谓之离姿又伯雅偶也又杨子方言离贪也又次也语也诗大雅其仆为何离而女士传离语也又离而归赞传离次也又山名山海经离山注岸名甚至离山在松县西又草名尔雅是草离漫华本作离俗从雅作又至离指名正字通海藻本名至离南越以海台为止其里道侧故名侧里止又姓山海经大荒之中有大人之国离姓注按国名记帝弘之后也士族至南北朝有离燕有人名山海经大号生贤鸟贤鸟生圣离注圣离是思水土又众阴之山有人食兽曰祭离又与离同韩诗外传灵之离父后汉西羌传纳其离嫂注诗古曰离立立八之 TSI 一反又因来离五又自会补同来。
战国策，其伐离举。又吉运、震运、虚呼一其披五切阴息害一福也。前汉文帝纪辞官助离著如淳曰福也，诗古曰本作喜假借用。又仓颉篇寄于肉也。前汉贾谊传上方受离宣誓著徐广曰祭祀福作也，应少曰祭于肉也。又与西同史记鲁世家既有奉子深入立之是为离公。史记匈奴传其离公与战于其郊著离阴息。又史记孔子世家汪往事之君守封于之山为离姓著离阴息。又五阴吉运土左二来来五切阴胎胎一地名台或作离后继所封也。前汉刘向传以我离谋。又吉运落 Lod 八盖 K 三切阴赖来七四也。诗大雅离而归赞。沈重读。又运补业力 Lod 八至 TSI 三切阴历离七。曹植颂指素娇妙明德静寂 K 三。阳经积善中天之离离七。持 TI 五零广运直离切吉运运会成 ,10 五之 Titanium 一切阴持 Titanium 五。说文管乐也。诗小雅博士吹埙重士吹池。尔雅士乐大池谓之宜。郭注池长尺四寸为三寸一孔上出寸三分横吹之。小者尺二寸。广雅云八孔。书郑思农著周礼云池七孔盖不属其上出者故七也。世本苏成功作池。故事苏成功善吹池，是名池体也。身从孔出，如婴儿啼声，春分之音也。又水经注君山东北对边山，山多池竹。礼记作池，亦作池。底 TI 五零唐韵直 TIC 八泥。MI 五切吉运运会成 ten 五泥 MI 五切正运成之切阴池 titanium 五。尔雅是水小竹曰纸小纸曰底。诗秦风宛在水中底。又水中高地也。诗小雅曾孙之语如底如今。左传昭十二年晋侯以其侯宴中行木子香投壶。晋侯先木子曰有酒如怀有肉如底。又广运震运朱苏一是 SI 六唐运陈 SIN 五指 TSI 二反切吉运运会长生二是SI 六切阴指指 TSI 二也。左传昭二十九年蔡末论养龙官曰官素其业其物乃至若敏弃之物乃底服又唱也。杨子方言梁宋之贤 P
皮肤里属之肠胃之底。又广运、正运都 Tuesday 一里 ,Le 二切吉运点 ,Tian 二里 ,Le 二切因此 ,Te 二弄板。秦人谓板曰底。张衡西金腹板底结而成眼。一 ,GI 五零唐运吉运与 ,Gu 二齐 ,K 五切运会一 ,GI 五齐 ,K 五切阴仪 ,GI 五。说文九夷山舜所葬在零陵营道。从山移深。元节九夷山记山方二千余里四周各近一隅世称九峰相似望而移之谓之九夷。通作夷。前汉武帝纪祀于舜于九夷。又屈原离骚九夷其并营。又玉篇于立切吉运类篇运会恶立切阴逆。说文小而有之也。今文作夷。诗大雅克其克夷。兼夷时也其貌夷夷然有所识别也。又史记地库记其色郁郁其德夷夷。注德高也。吉运或作逆。考证说文九夷山名。在零陵营道县北舜陵在焉。景照原文改九夷山舜所葬在零陵营道。从山移深。一 ,I 一零唐运于 U 一离离五切吉运运会正运于 U 一移 GI 五切阴一 I 一。说文借犬也。从犬其身。又玉篇叹此也。诗周颂一语七举。兼一语叹美之言也。又商颂一语那语。晋语一夕为夕。吕氏春秋涂山女歌曰侯人兮衣。时始作为男音。又广运长也已也。诗小雅有时其一。传一长也。兼一已也。又诗魏风绿竹依依。传一一美甚貌。班固西都赋夜夜依依。又玉篇一世显明。史记或直传伊顿用故言起。注以心附于伊世。故曰伊顿。又与伊通。诗魏风河水清且涟漪。是文本意作伊。又与西通。书秦氏断断伊无他计。书伊者足句之词不为意也。李大学引此作断断兮。一是兮之类。又与七通。诗其风一皆昌兮。传一皆叹词。是文或作七。又与一同。前汉孔光传一为者连岁。又广运于 U 一起开二切吉运运会正运引 on 二零开口起开二切阴以 I 二。广运依你由窈窕也。吉运依你若貌。又诗魏风宽兮绰兮依众教兮。是文一
于起反。一夜，又诗冰封伊比女桑传角而述之曰一。是闻于起反，徐因于已反。又诗小雅阳元之道伊于母丘传一家也。又吉运以哀二可哭二切正运乌欧欧一可哭二切因耳欧欧一吉运桑茂诗贵风喜有长处伊挪其之传伊挪柔顺也。是闻一于可反吉运或作阿又吉运于 UEEGI 七切因以 I 七相附着也。诗小雅两餐不一书不相依矣。是闻一于害反又于起反又运会于 U 一季 K 三切因以 I 三一同又协于 U 一和呼五反因窝 OO 一诗未封沾比其傲绿竹一一有废君子如切如磋如琢如磨一 I 一零广运于离切吉运运会正运于 U 一一 GI 五切因一 I 一水波也。初学记水波如景文曰一左思吴都赋刷荡依兰思 THIE 斜线 SI 一零广运楚呼二池 TSHI 五切吉运叉 CHI 一资 TSI 一切音叉说文凉风也。左思吴都赋一思风之谢灵运初发时首成诗初素薄金鸡成装薄层丝注层丝高风也。又吉运新森一资 TSI 一切运会新森一词 TSHI 五切正运香 SIM 三资 TSI 一切音思 SI 一一同思 SI 一零唐运习 SIP 四宜 I 五切吉运山三一宜 GI 五切运会香 SIM 三之 TSI 一切正运香资切因思 SI 一说文刘冰也。从冰思生徐曰冰解而流也风俗通冰流曰思冰解曰盼又吉运运会正运先其切因思一同又正运习 SIP 四字 TSI 三切思去生 SI 三一同思 SI 一零广运习 SIP 四资 TSI 一切吉运运会新森一资 TSI 一切正运香 SIM 三资 TSI 一切因思 SI 一零思思相切则也想免也。又吉运仓冲一来来五切运会仓冲一才拆五切因才拆一说文强力也又多财力也又协桑 SIM 一才拆五切因塞 SAI 一诗其风
其人美且思。叶上梅，朱传多须茂。吃 ，THIE 斜线 LI 50唐韵丑 ，Thi 二之 Titanium 一切吉运运会正运抽 Thi 一之 Titanium 一切应吃 THIE。说文书也，增运不也，厌也，又发也。班固达兵系，吃早如春华。又吉运运会零零五之 Titanium 一切阴离离五张也，与吃同。互见吃自助。本作吃今作吃。追 SUI 五斜线 TUI 一吉运是 SI 六为 UI 五切阴锤 SUI 五。竹名张衡南都赋其竹则小干孤锥。又广运竹 SHUX 四锤 TU 五切吉运朱。苏一锤 ，to 一切右中生一葵 ，k 一五切阴锥 ，to 一竹节也。又广运之 tsi 一类 v 七切吉运运会主苏二蕊 v 二切阴锤苏一三吉马策也。史记。张耳臣于传仗马追下诏数十臣。又吉运是 SI 六锤 TU 二切阴锤 SU 二。一同。又吃也。前汉法治景帝中六年定追令吃者追长五尺其本大一寸其竹也莫薄半寸皆凭其节。当吃者吃豚无得更人。必一罪乃更人。自是吃者得权。其 KHIE 斜线 KI 五零广运去 Q 三其 K 五切吉运运会秋 Q 一其 K 五切阴七开一。说文显也。从为颇深经文作其玉篇崎岖山路不平也。张衡南都赋上平眼而旷荡下朦胧而崎岖。又吉运渠 Q 五基 K 一切阴崎 K 五一同。又去 Q 三起开二切阴乙开一窥其山貌亦曰不安貌。王褒洞萧赋图观其傍山侧西则趋清窥其。又斜去 Q 三和 H 五切阴科扣一。司马相如上林赋深林巨木展颜参挫。九宗劫孽南山峨峨岩陀掩翳嘴尾绝奇。又吉运于 U 一乙 GI 五切阴一 I 一地名上党骑士版。又渠 Q 五西 Hi 一切阴奇 K 五趋暗也。临岸上党议事本作义不必改从山。又训趋暗与时不齐字音一同重出俱不可从。正字通亦该齐齐通。诗 SI 一零吉运山 三一一 GI 五切阴司 SI 一。广运同诗。类篇先诗毛羽衣帽。
或从喜。韩愈诗，花着两眼，是物格诗。皮日修诗，秀香诗风。喜 ，H.I. 一零，唐韵，许，呼二，其 ，P 五，切，吉韵，韵会，虚，呼一，其 ，P 五，切，正韵，虚，呼一，宜 ，G.I. 五，切，阴兮 ，Hi 一，夫也，吉也。又，尔雅，是古，喜，告也。又通离，史记，孝文记，辞官注离。诗古往，离，本作喜，假借用耳。又，贾谊传，上方受离宣誓。注，言受神之福。亦通兮。前汉，李乐志，昔事被陈。诗古注，昔与喜同。之 ,TSI 一零，唐韵，吉韵，韵会，张 ,Song 一，宜 ,I 五，切，正韵，止 ,TSI 二，而 ,G 五，切，因之 ,TSI 一。说文，注底，古用木，今用石。徐曰，注下根也。尔雅，是言之注也。郭注，相之注也。又，前汉，项羽传，之无，一作之无。又，易，横卦，上六正横，凶。说文，作之横。未详。考证，尔雅，是训，之注也。谨照原书是训改是言。十 ,SI 五零，广韵，吉韵，韵会，是 ,SI 七，之 ,TSI 一，切，正韵，陈，森五，之 ,TSI 一，切，因时 ,SI 五。余名。四房肥美，江东四月有之。尔雅，是余，一名当户。韵会，通作实。词 ,TSI 五零，广韵，即 ,SED 八，宜 ,I 五，切，因此 ,TSI 五。尔雅，是草，韶，扶词。后汉，刘元传，王莽末，南方饥馑，人数群入野泽，绝扶词而食之。本草，亦名乌符，俗名薄荠。又，韵会，辞孤，似扶词而白。本草，亦谓剪刀草，一经收十二时，岁润则十三。又租家切，阴柴。雌狐，药名。急救篇注，雌狐，一名的熏，一名山菜，通作柴。杜甫诗，书信有柴胡。又，吉韵，因此。司马相如，上林赋，柴池词题。注，词因此，题因至，不其也。唐韵，江，生一，此，初二，切，吉韵，蒋，生二，是 ,SI 六，切，因子 ,TSI 二。说文，词，草也。尔雅，是草，渺，此草。山海经，崂山多此草。注，一名词，中染子也。又词其。后汉，马融，广成颂，词其云租。注，四绝，可食。又词江。司马相如，上林赋，词江相和。注，词江，词上其也，江之习生者，连其诸本则紫色也。又词鱼。山海经，东史之山，子水出焉，其中多词鱼，其状如覆，一首而食身，其秀如迷芜。
又辞裸。《山海经》积水东南流注曲潭之水，其中多辞裸。之 TSI 10唐韵吉韵韵会张生一宜 I 五切因之 TSI 一说文黄木可染。伯雅是木之子桃也。唐本草一名木丹一名月桃。途经深南阳川谷今南方及西蜀州郡皆有之。木高七八尺叶四里而坚硬二三月生白花夏秋节时如诃子状身青熟黄中人生红。又名先知。司马相如上林赋先知黄历。又知之花叶叉大者谓之铃兰。谢灵运山居赋铃兰尽雪而扬衣。又作之。史记或直传千亩之浅。又尔雅是木桑有甚之。见圣自著。以 I 一零唐韵于 U 一离离五切吉韵韵会正韵于 U 一宜 GI 五切音一 I 一。说文子也。诗雍风以同子期。陆机草木书子时同皮曰以。皮雅以及是子子及是丘。盖丘之书里而白色者为子子时同皮曰以其实两目大类同而小别也。I 三吉运于 U 一 E GI 七切音译 I 三。一同说文子也。I 二正运引 on 二起开二切音以 I 二。俗呼作邓为以字。正字通作句后有以者。又类篇以你木若茂。临岸说文以你作你。其 KI 五零广运渠科五之 TSI 一切集运运会翘 KR 五宜 I 五切正运渠科五宜 GI 五切因其 P 五甚也大也。书君牙东齐寒。诗小雅瞻彼中原其其恐有。又书迟卯。诗赵南备之其其。又小雅心与其其。又众多也。诗冰封采凡其其。又大雅诸地从之其其如云。注其其徐亮也。如云众多也。又姓。又通作其。史记武帝记注尧姓伊其。李交特深作伊其。又献名。在太原。又是。左传庄六年邓其侯。书世法经典不易曰其。未有识其子。又史记世法治典不杀曰其。注秉常不衰也。又广运直 SIX 四至 TITANIUM 六切集运整 SIN 二是 SI 六切音指 TSI 二。地名。考证诗赵南彼之其其。仅照原文彼改备。至 TITANIUM 六唐韵吉韵直 TIC 八几 K 二切几唐韵居 Q 一吕 LU 二
切吉运运会举孤二吕 LU 二切正运居里切即赏身 P 二是广运臣森五使 SI 二切吉运运会善宣六指 TSI 二切正运善指切是赏身 SI 六一同吉运十 SI 五利利七切运会是 SI 六一 GI 七切正运实利切应是 SI 七说文瞻也博雅名也义履卦是履考祥书大甲是远为名随 SUI 一斜线 GUI 仪古文虽广运习 SUD 四仪 UI 五切吉运运会宣 SULEN 一追 SU 一一切正运苏苏一回回五切阴虽苏一一说文车中把也注徐凯曰李生车必正立直随所以安也以礼是官礼续欲复车受随注随所以引车者礼趋礼仆人之礼必受人随又书与共五百里随服传随安也安服王者之正教师周南服履随之传安也又左传文十二年乃皆出战交随著古名退军为随书司马法将军死随就说随却也又荀子如孝篇随随悉其有文章著安泰之貌或为微蕤之貌又周明广运春秋时白狄所居秦并天下为上郡后为废郡至周取隋德县为名又吉运双 SIM 一追苏一一切阴催苏一一三毛长帽亦曰胡帽或作隋诗魏风有胡隋隋传匹行帽又吉运如朱二追苏一一切阴蕤追一蕤或作随诗大雅书其随章传大随也书随者即蛟龙其肝所见李王志诸侯杀则下小随大夫杀则指左车注随当为蕤蕤有于世之精奇也又明堂位夏后世之随注随独为官蕤之蕤又吉运思苏一类为七切阴随苏一七随或作堕亦作随诗所记干己属记之属以礼是于礼不随记注是诗之礼始于随记随当为堕又吉运呼会切阴会亦同又吉运土火切阴妥礼趋礼执天子之气则上衡国君则平衡大夫则随之注随独曰妥妥之位下于心又国君随事注是国君弥高妥是位是止于掐又吉运通回切阴推
妥，或作随，安作也。考证说文，车中把也。注：徐凯曰，李绅车以正立直随。景照原著以正立改必正立。以礼是官礼，序欲复受随。景照原文复字下增车字。礼王志诸侯杀则下小随，大夫杀则指左车。景照原文左车改左车。西 HI 一零广运许呼二基 P 一切集运运会虚呼一宜 GI 五切阴西海一说文气也。从西一生又伏羲大号三皇之最先，按意系辞作包羲。是文云，包本又作袍，孟津作服。羲字又作羲，孟津作系。又书尧典，乃命羲和。传仲离之后，羲是和氏，是掌天地四时之官。又姓风俗通，尧清羲仲之后。临案说文在西部。今从正字通并入。葵葵 KUI 五广运渠枯五追 to 一切集运运会渠枯五归葵一切正运渠枯五为 UI 五切阴葵葵五。说文久达道也。尔雅是公九达谓之魁。注：四道交出，复有旁道也。左传隐十一年，即大魁。杜注：魁道方九鬼也。又魁泉，鲁地名。左传庄三十二年，归即魁泉。又挟其 K 五由 IU 五切阴球。K 五诗周南诗于钟馗夜下愁。说文本作馗。考证左传隐十一年入籍大馗。注图方九鬼曰馗。景照原文审入字。注以下改杜注馗道方九鬼也。吃THI 一零广运处初二之 TSI 一切集运运会称 Chuen 一之 TSI 二切阴吃 TSI 一玉篇伏属吃枭恶鸟捉鸟子而食者。又角吃一名修流一名祭一名落。尔雅是鸟吃枭凝绝。又毛吃是鸟狂毛吃。白话吃枭因来七海欧巴俗称老鹰会抓小鸡。葵 KUI 五零集运渠枯五归葵一切阴葵葵五与葵同。离LI 五零广运吕 LU 二之 TSI 一切集运零 LEN 五之 TSI 切阴离 LI 五水渗入地。又淋漓雨声本作离或作离。兹 TSHI 一零唐运策 Trip 四池THI 五切英姿 THI 一说文不耕田也。徐曰从草丛从田川庸也田不耕则草庸色之。尔雅是的田一岁曰姿。注
今江东忽出耕地反草为资。诗小雅于此滋母。书滋者灾也，使灾杀其草木也。亦无望不滋奢。书不敢首发心田，为治其滋熟之地。有水名山海经，长征之山，滋水出焉。有地名史记孝景帝记注，淄川县故巨城。又姓通志，士卒略，孔融即有淄庄，青州人。又正运将来切同灾。诗大雅无淄无害。又运会策缺四利利七切阴策 THI 三。穆立死曰滋。诗大雅其滋其意。又周礼东关伦人著察其滋早不于泽伦，虽必不匡。正著滋伏入谷中者未见伏也。泰山平原所树立物为滋。身如字 THI 三。伯利萧其意为滋。前汉武帝祭户子歌，颓陵竹溪前食滋。诗古著食滋，为食利之也。又滋四切，因字素三。剖也列也。周礼东关考功绩，居干之道，资历不已。又与资通荀子非相篇，身如断资。资资资诸自从左。以 I 五零平水运上平四之广运 E Aq 八之 TSI 一切因宜 I 五。亦邪行也。又唐运宜 I 五二 G 二切吉运运会言 EN 二二 G 二切正运阳里切阴以 I 二。说文邪行也。又正运以里连接也。又邪以也。周礼东关考功绩，歌别六尺有六寸，计见而已。注为者歌于车邪以也。筛 SI 一零广运书苏一宜 I 五切吉运运会双 SIM 一宜 I 五切正运生之切阴师 SI 一竹名神易经筛竹一名太极长百尺为二丈五六尺南方以为船。有竹器。有孔以下物去粗取细。前汉假山船筛土筑阿房之功。诗古著筛以竹筛为之。又玉篇所皆切偏海山皆切撒平身。可以除粗去细。正运亦作筛诗。G THU 一零斜线 THI 一零广运运会七 trip 四余 U 五切吉运千 chen 一余 U 五切阴居 THU 一零斜线 THI 一零玉篇王居也。诗周南关关居鸠。船居鸠王居也。鸟至而有别。是文七 trip 四虚苏一反 THU 一零。左传昭十七年居鸠是司马也。注居鸠王居也。至而有别，故为司马主法制。是文居本又作虽
七徐反。又豫篇四居，行南也。又姓郑，字通，明洪武御史居驾，请立学宫卧。吉运本作居，平水运上平四之应是 TSHI 一零千乘一余 I 五切财入四之运上平六余蛇 I 五斜线 TI 五零上平四之广运 E Aq 八之 TSI 一切阴仪 I 五师赵南尾蛇尾蛇兼尾蛇委屈自得之貌。庄子跟桑楚与物尾蛇而同其波。交市义陵尾蛇巡河至北海崖。又运补龙蛇之蛇亦独为宜。诗小雅为熊为皮为灰为蛇大人战之。蛇字叶上皮字下之自运。又吉运成 ,ten 五之 ,titanium 一切阴池 ,titanium 五。地名春秋传蒙于欧蛇公羊传作欧蛇与屈池同。下平六麻唐运十 ,sec 八遮 ,cr 一切阴茶 ,sia 五。吉运运会十 SI 五遮 CR 一切阴蛇 SIA 五毒虫也。左传庄十四年内蛇与外蛇斗。书蛇北方水物。酉阳杂祖蛇有水草木土四种。而雅意蛇草居长鸡美的时稍饱。蛇腹退窍，冬蛇寒土入蛇，及春出蛇则吐之。皮雅牛以鼻听，蛇以眼听。又庄子达生篇以鸟养养鸟者以栖之生灵，浮之江湖，食之以尾蛇。注尾蛇泥鳅。又新名左传襄二十八年蛇胜龙。注蛇五之素虚为之心。晋书天文志腾蛇二十二星在营市北天蛇也。又地名后汉郡国志南阳郡随西有断蛇丘。注即贤珠之蛇。又姓通志士卒略姚长蛇后南安人。又有见武将军蛇元望出雁门。皮 PHI 一零唐运夫夫一鸡 K 一切吉运运会潘 Fan 一迷白五切正运偏 Fan 一移 I 五切音配 Fi 一。说文大真也。又说文见如刀装者。杨子方言谈谓之皮。左传襄十七年使贼杀其宰华吴贼六人以皮杀诸卢门。又昭二十七年加之以皮。注说文云见也。又官名与皮同。史记高祖功臣年表长皮都尉及项羽有功。所引曰许广以长皮为官名。皮因夫皮反。前汉书作皮。又与皮同。荀子证明篇立景将之无皮华。注皮与皮同。华与密同，言不使分乱披密也。离
LI 50, 唐运吕 LU 2之 TSI 1切运会零 Lin 5之 Titanium 1切阴离 Li 5。说文将离迷无。而雅注楚谓之离，晋谓之其谓之止。司马相如上林赋备以将离。又淮南子秦族训离先到熟，而农夫蒿之者不以小利害大祸。注离水败也。又翻离。前汉陈涉相及传赞筑长城而守藩篱。又唐运古音音罗离骚，又况皆车与江离。叶上华字西 HI 一零唐运吉运许呼二其 P 五切阴以嗨一。说文乐也。与喜通。又信。又释法小心未济曰兮，又刚克为兮。又释解曰有过为兮，伯秦十九世孙生世兮。汉志作离。十 SI 五零唐运吉运是 SI 六之 TSI 一切阴时SI 五玉篇树木立也。宋玉高唐赋其始出也多兮若松石。注植树茂。又类篇落石池门书。毛 LI 五零唐运李李二之 TSI 一切吉运运会零 Lin 五之TSI 一切阴离离五。说文毛牛尾也。周礼春官乐师有毛五柱，毛五者毛牛之尾。书山海经潘侯之山有兽如牛而四节生毛，名曰毛牛。又山海经金山其中多毛牛。注毛牛属也，黑色出西南角外。杜甫诗天马气足随毛牛。又马尾亦曰毛。淮南子说山训马毛结语。注毛马尾也。又毛之强曲者。前汉王莽传以毛装衣。注诗古曰毛之强曲者曰毛，以装楚衣中令其张起也。又前汉五行志天汉三年八月天与白毛。又小而雅杂毛曰毛。又长毛也。后汉岑彭传岑溪千位郡太守渔人歌之曰狗吠不惊足下生毛。注毛长毛也。犬无追吠故足下生毛。又记也。尔雅是言毛记也。郭注毛毛所以为记。书之毛为之。若今之毛取书以衣马之代秧也。又凡言物之细者为毛。列子因汤篇以毛悬尸于友。曹植九华善赋灭毛解而吕分。又与离通。史记苏秦传毫毛不伐将用斧科。前汉律吏治不失毫毛。注孟康曰十毫为毛。又广运末八八袍剖五切吉运运会磨不五袍剖五切阴毛包五。一同。一座台毛毛。又吉运
狼龙五才塞五切阴来来五一同临岸周里春官祝毛阴毛刘阴来沈阴离或阴毛或作毛或作台考庄子逍遥游台牛其大若垂天之云祝郭吕之反徐李阴来又阴离司马云牦牛据此之诸家音切虽异而异通菊居 KUIE 菊 GUI 斜线折移移山行用具二登山穿的有铁钉的木屐史记下本纪山行陈菊培音及解引如纯曰菊车为以铁如锥头长半寸失之履下以上山不搓跌也张手结正义上山前尺短后尺长下山前尺长后尺短也轻摇奈姓杨师水源四独司陈菊得显三观美和歌一说为山教参阅清于正谢诡异存稿卷一吉运居孤一玉该 oak 八切阴旧 ki oak 四斜线 khi oak 四史记何渠书圣乔著作局徐广曰直原车也降乔自助一同居降居自助居 KUIE 唐运居孤一六 LIOK 八切吉运居孤一玉 GIOK 八切阴拱 KIOK 四斜线 KHIOK 四于石器右正运居孤一六 LIOK 八切阴居 KIOK 四前汉沟续至与治水山行则居如纯曰居位以铁为锥头长半寸失之履下以上山不搓跌又吉运渠枯五六 LIOK 八切阴局 KHIOK 八博雅屈道是居也皮 PHI 五零广运福富五之 TSI 一切 FI 五吉运运会平 FI 五迷 FI 五切正运仆富五迷 FI 五切阴皮 FI 五富也增也后也诗被封正是一皮一我又高曰圆低曰皮皆强也杜甫诗耶圆竹皮无时寻又吉运不 POO7 迷白二切被赏身拍二下诗也静语松波不生皮司马相如子虚赋其皮湿则身脏梁兼家又吉运运会不 POO7 米白二切正运不比切阴比拍二田百亩谓之皮又吉运匹 fit 四即 k 三切阴匹 fi 三皮腻女强也与皮皮比同兹 TSI 一零唐运即 set 四宜 I 五切吉运运会将生一之 TSI 一切阴兹 TSI 一说文本作兹口上虚也注今俗别作兹非是是名兹兹也为兹容之美也 Love nature, respect life
等于等于等于热爱自然尊重生命等于等于等于善哉。会员文章506，注册时间2003年7月3日12:06 AM， 来自 Formosa， 回顶端发表回复。一篇文章第一页，共一页。回到诗词小讲堂，前往谁在线上？正在浏览这个版面的使用者，没有注册会员和二位访客。讨论区首页，管理团队删除所有讨论区 cookies， 所有显示的时间为 UTC 加8小时。Powered by PHP BB Registered Forum Software Copyright PHP BB Group。 正体中文语系由竹猫星球维护制作。